日本作为一个小小的太平洋岛国，国土面积狭小，资源匮乏，但是野心却不小。参加法西斯战争，给世界许多国家，尤其是中国人民带来沉重的伤害。日本和中国的最大梁子就是日本发动的侵华战争了。在侵华战争场上，受军国主义思想洗脑的日本人可谓是沦为了杀人机器，甚至还有日军不需要吃饭，只需要吃草根树皮就能够打仗的疯狂言论。虽然日军强大，但是轻举国之力发动战争本来就是不是长久的事。后续面对美国一系列国家的石油禁运政策，更是被逼得狗急跳墙，做出了偷袭珍珠港的事件。后面的日本没有讨到什么好处，还吃了两颗原子弹。从日本不计后果的疯狂举动中，我们可以看到石油这种资源对于一个国家的重要性。中国历来地大物博，物产丰富，这也正是为什么日本人挑选中国侵略的原因。中国境内的石油资源虽然不像沙特那样多，但是应付本国的供给也是绰绰有余。但是彼时的中国面对两次工业革命的空白，军工都不发达，国内虽然石油资源众多，但是好多地方的石油资源都没有探测到。日本侵略中国的时候就看中了中国的石油资源，曾在中国东北大肆勘探采挖石油资源，但是勘探了800米深度后就放弃了，因为当时的日本石油勘探能力也很弱，挖了800米发现没有就灰溜溜的放弃了。但是当新中国成立后，在对东北的石油资源进行了勘探时，大庆油田的发现可谓是使得举国上下欢腾的件事。庆幸的同时一方面又后怕，要知道大庆油田的深度是地下1000米，如果当时的日本石油勘探技术再发达一点，哪怕再向下挖个200米，这宝贵的石油资源就落入虎口了。现在看来，一方面铭记日军罪行的同时，我们又不得不庆幸当时日本的落后呀。